好，那么我们明白了什么是分布式协调技术，也就是分布式锁的实现，对不对？那我们是不是要再去理解一下，那什么是分布式锁呢？什么是分布式锁呢？是不是要理解一下这个东西？哎，再加深一次理解，这第二次理解了啊。为了防止分布式系统中多个进程之间相互干扰，我们需要一种分布式协调技术来对这些进程进行调度。而这个分布式协调技术的核心就是来实现这个分布式锁。为什么要使用分布式锁？是不是我刚刚说的这个？哎，用户，这不同的用户访问浏览器，三个并发，这就是并发，是这意思吧？哎，通过 Nginx 反向代理服务器啊，负载均衡服务器去访问三个 Tomcat，那么每个 Tomcat 怎么样？都是一个独立的 JVM 进程，是不是在这里？独立的 JVM 进程，此时我有三个 JVM 进程，而这三个 JVM 进程怎么样？要操作一个系统当中总的这个成员变量，哎，就会有这么问题产生。这个问题出现了这么一种场景，我们就需要使用分布式锁来解决这个问题，对吧？从下面这个描述当中能看到，成员变量 A 存在于 JVM 一二三三个 JVM 内存当中，因为数据取回来了就在那个内存里面了。是这样的，对吧？所以它能自己操作自己的这笔数据，对吧？那成员变量 A 同时都会在 JVM 分配一块内存，三个请求发过来，同时对这个变量操作，结果肯定是不对的，因为我可以自己操作自己。我比方说我是减一，A 是一个整套系统当中的全局变量，它是五，比方说它是五。那么这个时候 JVM 一减一它是四，这时候数字变成四，然后二呢减二变成三，那上面是四，下面是三。其实应该是多少啊？是五减三，应该只剩二了，因为它是全局的成员变量，是整套系统中的成员变量，是这个意思吧？哎，所以这时候不就脏数据就出现了吗？就不合适了，对吧？然后不是同时发过来，三个请求分别操作也不行。好，就是我刚才举那个例子，这里就不说了啊。那如果说咱们出现业务场景中出现这种情况，换句话说就是这种情况，是不是一样的道理啊？嗯，怎么样？我们就需要分布式锁来解决这个问题。那好，那什么是分布式锁呢？分布式锁应该具备哪些条件呢？了解一下。在分布式系统环境下，一个方法在同一时间只能被一个机器的一个线程执行。哎，这就是什么呀？多进程之间访问数据时候的同步执行机制，怎么能做到这一点？一个方法在同一时间只能被一个机器的一个线程执行，是不是这样？过来，一个机器的里面的一个线程，这五个并发还只能用一个过来操作，是吧？到这里是五个并发，然后真正过去操作的只能是这一个线程过来操作，要做到这个效果，下面并发还都在，还得等着，是不是？OK，第一点，第二，高可用的获取锁与释放锁，高可用就是一直可以获取锁，一直可以释放锁，是不是啊？高性能的获取锁与释放锁。就是什么呀？要快，你别拿锁拿一个小时，释放再用两个小时。换句话说，下面这两个人不用干活了，是不是这个意思？不合适吧？哎，要高性能的拿到锁和释放锁，具备可重入性，可以理解为重新进入，由多于一个任务并发使用，而不必担心数据错误。就是说，刚才上面是说什么呀？只能被一个线程执行，是不是？那现在我想多个线程执行怎么办呢？哎，叫可重入性，也能怎么样保证数据不错误？它有这种特性。不过你想想看，实现起来就挺难的了，这个，对吧？想实现一个过来调度就挺难的，你别说这个多个了，对不对？OK，具备锁失效机制，防止死锁，对吧？好，换句话说，你这里这个线程拿到它了，你再操作吧。完了以后停电了，锁释放了吗？其他人还能取到这个数据吗？死锁，明白这个意思吧？所以要有什么呀？锁释放机制。如果没有的话，你这个服务突然宕机，你拿的这个资源在，它现在的状态是锁住的，这就是死锁，要有这个机制，是吧？好，具备非阻塞锁特性，
既没有获取到锁，将直接返回获取锁，失败。非阻塞锁特性，就是说我去这里拿锁没有拿到，就是说就像我那个 TCP 请求一个意思啊，三次握手，第一次握手发这个 SYNC 同步数据给服务器，服务器没响应，我就在等着，那这个时候不就阻塞了吗？哎，咱们在这个时候得怎么样？非阻塞。换句话说，就像之前我们在谈微服务里提到那个熔断一样，渠道那里啊出问题了啊，直接返回，没有锁，失败，是不是这意思啊？而不是在那阻塞着等着，对不对？哎，要有这个特性啊，有这种特性啊，怎么样提高系统效率？是不是啊 ？OK， 好，那么要实现这么多特点，那有哪些实现可以采用呢？因为上面很明显，你可以自己实现，因为所有的代码我们都知道都是人写的，都能自己实现，对不对？但咱们绝对不能重复发明轮子，实现这一套东西的人绝对不是一个人，他可能是个团队，只不过由一个人来设计是可以的，写代码的时候就不一样了，是这意思吧？哎，那有哪些解决方案呢？有以下解决方案： Memcache、 Redis、 Zookeeper， 是吧？下面这个东西呢是谷歌之前弄的一套。 Zookeeper 呢等于是它的一个实现，它的一个开源实现，应该这么解释，对不对啊？好，也就是说 Zookeeper 这里 Zookeeper 是一个分布式锁，我们就明白了，我们要用它啊，就这个意思。 Zookeeper 一定实现了上面这些东西，而且非常棒的实现了上面这一套东西，能理解吧？啊，这么个意思啊。而 Memcache、 Redis 这个是需要手动处理的， Zookeeper 天生就是为了实现分布式锁的，利用 Zookeeper 的顺序临时节点来实现分布式锁和等待队列。 Zookeeper 设计的初衷就是为了实现分布式锁服务，所以 Zookeeper 天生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而出现的。 Memcache 和 Redis 不是，他们是什么呀？ NoSQL 是拿来做数据缓存的，当然也可以拿来做数据库，所以它天生不是干这个事情的，但是可以利用它的一些特性来干这个事情，是的吧？所以这个时候解决方案就已经出现了，想要做分布式锁肯定用什么呀？ Zookeeper， 对吧？啊，这么个意思。 OK， 那好，我们要锁干什么的是明白的，对不对？锁干什么的是明白的，锁要有哪些特性，好，写在这里了，大概也是清楚的。那锁长什么样，是不是要再深入了解一下？哎，锁长什么样子，是不是得再深入了解一下，对吧？好，咱们通过一个例子，通过 Redis 实现分布式锁来理解这个分布式锁的基本概念啊，就看这个说就行了。分布式锁有三个核心要素：加锁、解锁、锁超时。核心要素啊，加锁、解锁、锁超时。那么怎么来做到这个效果呢？就是这样，再加多一个图。这时候我有一个 JVM1， 再来一个 JVM2， 两个进程，然后咱们要去操作同一个资源，是不是这意思啊？哎，同一个资源，这个就是这个资源。那么我肯定是不希望这两个进程同时去操作这个资源的，是这意思吧？所以我上来有个步骤，就是加锁过程。那假设这里这个地方，这是这个锁，哎，这叫锁啊。我要加锁怎么办呢？就是我这个 JVM 来到这个地方，设置一个加锁操作。那这时使用的是 Redis 的叫做 setNX 命令来做一次加锁。怎么样叫加到锁了呢？怎么样叫加到锁了呢？那这个地方呢，肯定是将什么呀？首先是去 Redis 里取数据，对吧？这里就有一个过程啊。一，先去什么呀 ？Redis， 对，去 Redis 里怎么样？使用 setNX 命令加锁。setNX 命令呢，它不是加锁的命令，它不是加锁的命令，它是设置数据的命令，就是往里，就像 map put， 明白啊？像 map put 一样的意思，对吧 ？put 数据进去。那这个时候设置什么数据呢？比如说我想操作的是那个，就刚才说的那个东西，什么商品，那个商品
带个 ID， 是这样吧？那这个时候呢，我这里传的就是这个商品 ID 啊，然后呢，这个当成 key， 就商品 ID 当成 key， 后面是 V，map 吗 ？KV 吗 ？Set 吗 ？KV 一个意思，明白吗？一个意思啊。好，那这个时候我去 set nx 的时候，它有个返回值，这玩意有个返回值，说白了就是咱们 insert 方法是不是也有个返回值啊 ？int 类型，数据库操作成功与否这么一个概念，返回零代表没有发生变化，返回一代表什么呀？哎，操作是有的，是不是这个意思啊？哎，就基于这么一个理念来判断，它这个 Redis 里有没有这笔数据，是这样的吧？有没有这笔数据啊？是这样去判断的。那么这个时候，如果你发现什么呀？发现 Redis 里有数据，有这笔数据，那怎么办呢？说明已经加锁了，说明这个资源啊已经被锁住了。能理解吧？如果没有这个数据呢？发现 Redis 里没有数据，说明可以获得锁。能理解吧？好，所以我就知道了，我要操作这个数据的时候，我就是想知道这个资源有没有被锁住。我通过 Redis 来帮我判断有没有被锁住。 Redis 里有这笔数据代表已经被锁住了，我就不能操作了，对吧？没有代表我可以操作，也就是说使用这个命令的时候能把数据带进去，就说明我加锁成功， Redis 里有了这把锁。那么其他用户再去操作这个东西的时候就成功不了了，运行不了了。我就明白了啊，有了，做不了，这叫加锁。那有加锁就要有解锁，是不是啊？你数据操作完了，你注意啊，这里传的是商品 ID， 换句话说我 get 回来的是不是只是一个商品 ID 这个东西啊？根据商品 ID 来 get， 应该是这么说，对吧？后面的 value 是多少无所谓，我只是想在这里放一个数据来告诉别人我加了把锁而已，明白这个意思吧？哎， value 是多少无所谓，因为我最终操作是这个 ID 嘛，对吧？好，那么你锁加在这了，当 JVM2 进程想要去操作这个 ID 的时候，因为有锁操作不了，那么 JVM1 操作完这个东西之后，是不是应该把它释放掉啊？要留给别人操作啊？哎，这就叫什么呀？解锁。怎么解呢？那就是使用什么呀？ Redis 的 DEL 命令，把这笔数据是不是删掉啊？哎，这就是解锁，对不对？然后怎么样？ JVM2 再去取的时候，是不是就能取到了呀？哎，就实现了这么一个效果，对不对？哎， JVM2 就能拿到锁，就能继续操作了。好，再往下锁超时，加锁解锁，理解了吧？哎，就通过一个标记位来确定这个资源有没有被人使用着在。锁超时是什么概念呢？当我设置了这个就 set nx 成功以后，是这意思吧？成功以后我说明我加了锁，然后我去操作这个资源。好好好，操作操作操作到一半 JVM 宕机了，是不是停止服务了呀？停止服务了，那这笔数据是不是还在这个 Redis 里面啊？这个资源一直被锁着，能理解这个意思吧？哎，所以咱们要干什么呀？要有一个什么呀？锁超时机制，是不是这样？哎，比方说你设置个30秒，对吧？哎，到时间以后呢，你没反应不要紧，30秒之后怎么样？自动解锁。哎，是不是这意思啊？30秒后自动调用 DEL 这个命令，等于是这个意思，是吧？但它使用的是什么呀？ expire。 这是对于 Redis 来说使用这个命令，为这笔数据设置一个生命周期，你只能在这个里面存活啊30秒，对吧？哎，这就叫锁超时，
哎，想看，是不是就能理解了？什么是枷锁？就是定一个标志位放在一个地方，别的进程去取的时候，先去这个位置看，这里有没有这笔数据？有代表被枷锁了，没有代表什么呀？没有枷锁，我就往里放。解锁就是什么呀？不能一直拿在手上不放，对不对？用完了你得去把它删掉，把这个锁释放掉。锁超时是因为也许你中间自己因为某种原因，是不是啊？哎，处理不下去了或怎么地的，你一直没有释放锁，让别人拿不到这个锁，怎么办呢？哎，设置一个超时机制，到时间自动删掉这把锁，是这意思吧？嗯，因为这个 DL 操作它叫做显示操作，我们最终肯定不是在 Redis 上操作，对不对？而是通过 Java 代码调用 Redis， 是不是这个意思啊？那么你是通过 Java 代码调用 Redis 设置的 setnx 命令，那么它 set 进去了，那这个时候操作完之后，是不是要用，是不是依然要用 Java 代码调用什么呀？ Redis 的 DL 命令啊，是不是要这样做啊？而这个时候它 Java 程序宕机了，说明你根本无法显示的调用 Redis 的 DL 了，是不是这个意思啊？哎，这就出了问题了。所以你要让 Redis 自己有这个机制，所以当调用完这个 setnx 之后，你就应该调 Java， 直接就应该调用什么呀？ Redis 的 expire， 对吧？ expire 这个命令来设置什么呀？设置超时时间。那么做到这一步的话，是不是你宕机了不要紧， Redis 自己知道，哎，他就自己把它删掉了，这叫锁超时。但是这个解决方案有三个致命问题。